刚刚的那个回圈里面哈，我再多写了一个，就是说一个while回圈。那这个while回圈主要用途是，我刚刚是把产生的这个值直接赋予给这个阵列存放起来。如果我在存放之前哈，我要先比对，所以特别注意哦，我这个地方宣告了个 a， 好，所以你们在上面多打个 a，或在前面打个 a 都可以哈，就是说把产生的这个值先。 暂时存放在 A， 这个 A 的角色是暂存 ，OK， 那暂存之后哈，我先来比对，那如果预设值J等于0，如果 while 有什么呢？while J 如果小于 I 的时候哈，如果 I 小于 I 的时候呢才去比对，那如果第一次如果 I 等于0，J 也等于0的话，那不用比了，因为第一次产生完全不用比。 再来的话 ，i 等于2，但 i 等于1的时候，对不对？已经产生的第一个跟现在产生的这一个，比如说1，那 j 第一次等于0，就进到回圈，所以比两个有没有相同？如果相同的话，它做什么事呢？重新再什么产生一个乱数，再给 a， 然后呢，这个地方 j 又等于0，等于0的时候呢 ，a 又产生什么？ 又这个地方又重新再跑一次，确定一下没有重复之后呢，才把这个值丢给我们这个阵列里面存放。哦，所以这个回圈的主要用途是什么？去重新产生，先判断一下。啊，不过哈、哦、特别注意哦，因为有时候回圈哈、哦、在 debug 的时候，但我这边执行给各位看一下，执行完之后大家没问题，应该就不会有重复的。不过哈、哦，将来如果各位在写程式的时候， 有些逻辑假设不太清楚哈，我教会一个比较好去除错，就是说假设你们要追程式的话哈 ，Eclipse 一个很好用的功能就是这个地方有个什么除错，我想你们用过那个类似像 Visual Studio 里面哦，它有个逐行除错嘛，对不对？其实在 Eclipse 里面也可以逐行，比如说我今天这个地方假设不太清楚，对，你可以在旁边设中断点。 比如说，我希望哈，在这个地方，希望程式帮我停下来，我希望追一下里面的程式。那我可以在旁边先设中断点，设完中断点之后再做什么？除错，按下这个哦，不是按执行哦，是按这个。按下去之后，他会问你说，哎，你要不要启动除错视窗？当然是，事之后你会发现哦，执行起来哈，它会除行跑。那如果你要跑下一行的话，你可以再按8或按这个按钮，那你会发现哦。 这个时候哈，有没有我们这个number里面的现在里面的值有没有？这个阵列里面的空间有7个嘛？那你打开来看，里面都是空的。为什么是空的？因为现在还没有赋予值，我就空段在这里。那 A 里面的值现在是空的，因为现在我还没产生。那你要怎么往下呢？你会发现往下，这个时候有没有这一行还没执行嘛？执行的，你会发现哦，这个 A 啊已经执行了，它产生了一个乱数，这个乱数是多少呢？是40。 有没有看到40？那40呢？我就直接因为第一次嘛，第一次跑到这边来 ，j 等于0，然后i 等于多少 ？i 也等于0，所以这个时候会跑进去不会，它就跳离了。跳离之后的话呢，就把这个值给有没有赋予到这个 number， 所以你会发现 number 第一个就40，对哈。那再来一样的方式往下跑，再来产生第二个，这个 a 等于多少 ？a 37。 37跟前面比一下，你会发现这个地方有没有进来？那这个时候呢，当 i 等于1，j 等于0的时候，哎，有没有小于？有的话就跑往下往里面跑。这个时候的话呢，你会发现呢，我们两个相比较之下没有，所以有两个有没有相比相有没有比较有没有一样？没有一样，对不对？所以往下 ，OK， else 加。 这个时候呢 ，i 跟 j 是相同的，所以跳离了。跳离之后的话呢，它就把什么这个 a 的值 37， 再给第二个，比如说现在我们阵列里面的第二个是多少？第二个是空的嘛。执行完之后你会发现就变成 37 了，应该懂这个逻辑吧？哦，也就是说呢，我们可以用除错模式哈、哦、，step by step 来看一下里面的程式。那再来一样产生第三个 28跟前面一不一样？ 因为 j 等于0嘛，哈，所以 i 等于多少 ？i 等于2，那有没有小于有？所以比，那比的话跟谁比呢？就是跟那个产生的这个28跟哪一个比呢？跟40。那40的话，因为从 i 是等于0开始，
所以我们这个地方抓到一定是从40，那40跟28有没有相等？没有相等，所以怎么样？再往下，就跳了，有没有？所以下一个加加的话就下一个，那再来就抓哪一个呢？抓37，所以这个时候的话 ，I 等于1，所以抓到什么？抓到37，有没有相同？哎，没有相同，就加加。那这个时候呢 ，J跟 I 相等的，所以跳了一回圈。 跳了一圈之后，再赋予这个值，有没有28？那以此类推啦，底下都一样，所以我就全部让它跑完了，全部跑完之后的话，就把结果输出了。OK， 哦，那各位可以看到最后的结果就类似像这样。好、哦，那因为这个地方这一题最难的地方就在这里，如何产生一个没有重复的那个乱数？哦，这里我想各位哦试一下，那这个程式码哦，在你们的那个讲义里面也有啊，所以。 我建议各位自己把它 key 一下哦。那如果你们有需要这个完整的source的话，我也可以把它放在那个云端上面。哦，这个部分的话，我可以把它放在我的云端上面。哦，这个云端上面的话，你们等一下可以从我看云端白板这边好了。云端白板里面，我新建一个资料夹好了。